有些人常常感觉到胃有胀气，伴随着打嗝，有的时候饲气以后、排气以后，就是胃胀，打完嗝就会缓解一些。大家好，我是良医的关羽医师。今天我们来聊一聊胃胀气。中医称这种症状叫脾满，是胃部胀闷不舒、暗自柔软无形、没有痛的一种症状，主要是因为情志失调、饮食不节引起的，属于中焦气机不顺畅、脾胃升降失常。现在一些人因为工作压力大，生活压力也很大，常常抑郁、恼怒、肝湿疏泄、横称脾土。还有一部分人喜欢暴饮暴食，一些人喜欢吃一些辛辣油腻的食物，年轻人喜欢喝冷饮、饮酒，或者是忙碌的时候呢，饮食不当、不按时吃饭，都会损伤脾胃。脾胃的升降失常，脾胃是我们后天之本，我们不可以忽视。平时生活中呢，我们要注意一些保养，比如说你经常压力大了，被老板批评啦，或者是跟老公老婆吵架，肝湿疏泄了，我们可以用牡丹花、菊花、玫瑰花、合欢花、百合花煮茶代茶饮。比如说最近很忙很累，你就可以喝一些党参、大枣、陈皮、普洱茶。如果应酬比较多，经常暴饮暴食、喝酒，脾胃有点湿热了，像苔有点黄厚腻了，你就可以喝一些薏米红豆水或者陈皮和绿豆水。如果经常暴饮暴食，喜欢吃一些辛辣油腻的食物了，总有胃胀气了，你就喝一些山楂、陈皮、大枣水。平时我也建议多吃一些黄瓜、木瓜、竹笋或者是香蕉、酸奶、茴香、生姜、薄荷等，调理一下脾胃。Don't forget to follow us for more Liang He's health tips.